天官让张华假扮僵尸私运鸦片，自己开烟馆，还要垄断整个降城，这事儿有吧？这事儿我还真得澄清一下。大家看看我的衣服，再看看孔雪莉的高级皮衣，师爷定做的长袍马褂。天官身为父母官，两袖清风。 每个月只够买两坛臭豆腐啊！陈天官，啊，你看好了，这个就是张华的账本，上面清清楚楚地记载着陈天官的每一笔黑账。啊，对啊，还有啊，你让王坤去杀孔雪莉的这个事儿。 你没法狡辩了，这个事儿就是我办的。哼，郑乔，你这是要鱼死网破的意思？啊？你长得好可爱啊！这也太难闻了啊！我都说过多少次了，要人性化。 善待这些囚犯，啊！把门打开。来，宁，把那个门开开。哎，开门去。是。黄小丽，你可以走了。我不走，小铃铛不走，我也不走。 行，不走是吧？啊，不走你在这儿待着，省得我给你开门。你们都走吧。嘿嘿，小铃铛，你不能走。闭嘴！我也要出去。让你闭嘴。县长，孔雪莉到底怎么样了？孔雪莉啊，哎呀，这个孔雪莉现在太膨胀，耀武扬威的。 我就说吧，我的孔大哥最厉害了。陈县长，进来吧。哎，都让一让，我过来体察体察民情。啊，行，那你就好好在这儿体察民情啊。哎呀，换个朝南的房间。来这干嘛呀？走啊！你看这，再见了，吕兄。快点，快点！哎，吕兄告辞了。凭什么他们可以走啊？上面的命令。 哎，那上面有没有说我也可以出去啊？不知道。快走！我跟你说啊，你别跟我动手动脚的。哟，这是谁啊？你也来体察民情啊？我先过去了。 一会儿，老板娘见到我，飞奔着扑到我的怀里。这个场面，我想象过无数次了，现在就是见证的时刻了。哥，来吧，宝贝儿，来，孔大哥，哎，平妹妹，孔大哥，哎，平妹妹。 刚刚是胡轩轩生扑的，你也看到了，来报应。报什么报？李明昌是你父亲，就是因为他的糊涂判了我哥的死刑，你为什么一直骗我？我为什么一直不承认？事情没搞清楚，也许我父亲也是受人蒙蔽的，我一定会查清楚。所以呢，我整日牵挂的，竟然是仇人的儿子。 你把我当傻子吗？从今以后，我们一刀两断。一刀两断？我还没同意呢。哎，咱们降城的坏蛋，算是被一网打尽了吧？是什么一网打尽了？我跟你说，最坏的就是那个孔雪莉，要不是她，我能。 是不是大人？你懂我。
郑乔，哎，你知道自己错哪儿了吗？大人，我就没有对的地方啊！我出生就是个错误啊！你最错的地方就是相信了孔雪莉。大人，我错了，您原谅我吧，求你了。孔雪莉想玩死我，还太嫩了点。我已经给大都督去了电报，看看谁能笑到最后。大人，您真是英明啊！我真是跟对了人了。郑乔，哎，你跟我混了这么久，后悔吗？哎，大人，您说什么？没什么。哥，我回家了。嗯，去吧。哥，小铃铛，你表白的方式太土了，这年头谁还收纸条啊？哥，是你想多了，这是从张驴子那里抢来的。老爷是谁啊？吴连海。既然是寄给张驴子的，那应该就是袁纯风寄的。那里面有什么重要的东西呢？既然那么郑重，肯定非同一般。啊，袁纯风不知道张驴子落到我们手上，所以大意了。袁纯风他都不知道张驴子在牢里，鸽子怎么知道的？鸽子闻到他的驴味了。报告，请。电报。何将军真是惜言如金呐！上次鸡吃花的时候，何将军竟然一句话没说就离开了，而且说来就来，神出鬼没。是啊。大人物都是惜言如金。胡部长有几句话让我说给孔先生听啊。请说。他这一年在南京勾心斗角，尔虞我诈，心里很累啊。人世间的万事万物反复无常，黑白相间，所以他希望雪莉兄能看清局势，小不忍则乱大谋啊。谈何容易。是啊，事态正在起变化，我今天就收到了一封电报，大都督对陈县长的事情也是很关心呢。我人微言轻，没有办法，所以我今天摆酒就是想让两位啊重归旧好。自古多情空余恨，此恨绵绵无绝期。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哎呀，陈县长真是手腕通天呢，大都督都为你说情。哎，哪里哪里。胡部长说和陈县长亲如骨肉，孔雪莉和胡部长也亲如骨肉，那四舍五入你们俩就是亲兄弟了。哎呀，我跟雪莉那是比亲兄弟还要亲呢。好，既然是如此，干了这杯酒。好，以后大家就是兄弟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来吧，以后你还是警察局局长，我还是降城县长，我们和平相处，皆大欢喜，如何？请。那是。
以后还希望县长多多提携。哎，好说好说，来来来，就这么喝呀？淘气，淘气。老板娘，我们下来了，你躲什么呀？啊，连个招呼也不打？陈县长，恭喜啊！啊，官复原职了。哎呀，好说好说。你们小两口闹矛盾了还是怎么着？哦，陈县长，你又说笑了。我和孔雪莉又不相熟，哪来的什么小两口啊？我怎么就不信呢？今天我就索性把话说清楚了吧，我和孔雪莉啊没有任何关系，从前的种种一刀两断，以后的生活互不打扰，听明白了吧？海平，你哎，行了，随他走。好，不愧是老板娘，有魄力。他都说要跟你一刀两断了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啊？他现在有情绪，而且说实话，我爹那件事儿一点头绪都没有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。走。爷爷，什么情况？要杀人啊？爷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回边去！对付我的，吕兄，对不住啊！这俗话说得好，官大一级压死人呢，本来用不着这样啊！你要怪就怪孔雪莉吧。我这么好看不能死啊！你靠脸吃饭啊？我身材也没得说啊！好呀，雪莉兄弟。哎呀，雪莉兄弟，雪莉兄弟，哎呀，哎呀，探生兄让我们亲如兄弟。好了，我想想很有道理啊。嗯，这个张驴子作恶多端，今日我们欢聚一堂，哼，为天下伸张正义。孔雪莉，我要是死了，没人陪你玩了。嗯，来人呐，醒醒！雪莉兄弟，还需要验明正身吗？算了算了。哦，真是一出好戏呀！行了。刚才开的那几枪，就算给你提个醒吧。你也是算鬼门关上走了一遭的人了，以后怎么做，有数了吧？爷，我知道错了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，方兄？我现在突然很空虚，张驴子还真是个很有趣的对手。他要不是一个坏人，我想你们真的可以做朋友，可以一起去说相声。你真的要跟陈天官讲和？你还不知道他？降城第一戏王非他莫属，我也就是表面和他应付应付而已。我看你跟他演戏也演得很爽嘛。哪里爽了？你说这个陈天官不只是个贪官，而且他还心狠手辣、小心眼儿。咱们两个还真得小心应付，不然还真弄不过他。什么咱们的，干什么都得拉上我。嗯，只有你一个人是陈天官的目标。我这个人老实忠厚，从来都不四处张扬、招惹是非。说起这个人，我又想到张驴子了。他对我的仇恨应该还是挺深的吧？毕竟相识一场。哎，你怎么张口闭口张驴子？嗯，
怎么了？你不觉得可惜吗？虽然吧，你人也挺好，就是没有那么活泼、热情、开朗、讨人喜欢。哎，对了，你给咱们这个搭档起个名字呗。我想不出来。动力，咱们这个组合就叫动力组合，听着就带劲儿。但为什么我的名字在前面？出了事让我扛着。嘿，你别瞎猜了。嗯。不喝了。你听到没？他俩还要起名字。嗯，什么乱七八糟的动力组合？土包子。包子？那咱俩也起个名字。不了，我要回家思考我的爱情。那就不起名字了，我也要回家思考人生。大人，您是了解我的，我是一向对您忠心耿耿的。这次就是那个孔雪莉，她挑拨离间，我。哦，对了，大人，这是我这么多年留下来的一点东西，我今天我都给您带来了。郑秋，哎，我一直拿你当自己人，你竟然出卖我。你以前什么身份？一个下九流的戏子。说一路提拔你到今天，忘了？我记得，我全都记得。大人，我真后悔了。也不会有下次了，大人。如果有下一次，你杀了我全家。听话就好。听话，听话。从这里爬出去吧。爬出去，一定得爬出去。大人，你看我给你爬一个啊。哎呀，大人，您看我爬的好不好？都擦干净点啊！哎，这客人马上就来了。来，大嫂，等等啊！哎，放这儿吧，放这儿可以吧？老爷，怎么没人啊？说的就是。哎，大棒子！哎，老爷，你赶紧看。胡老爷，好，生辰快乐！哎呦，孔局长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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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小礼物不成敬意。哎呀，这个礼物太贵重了，孔局长，您还是留着自己用吧。嘿。瞧您这话说的，您不收我的礼，我怎么好意思吃饭啊？哎，老爷，这，拿着，快，赶快出去看看，到底出了什么事儿？快去啊！哎，孔局长。哎，干什么呢？送的什么？等了，等了。顾小姐，这是。哎，你放心，这是为了保护我舅舅舅妈的安全。可是这要查到什么时候呢？这我怎么知道？哎，你别烦我，我忙着呢。哎，你过来。你说老先生过寿，吴德福也不回来尽孝啊？嗨，他们是做大事情的，忙，不像咱们这个小地方这么清闲。啊，是我们清闲。老爷。顾小姐在那儿盘查彩礼呢，行行行。哎，孔局长，您看我是什么地方得罪您了？您非要选择今天给我一个下马威啊？啊，误会了，误会了。最近降城市面上不太安宁，我也是为了您的安全考虑。您就是为了我的安全考虑，也不能把给我送礼的人一个一个的查吧？放心。人手多，很快的，放心吧。吴菩萨，我给你送金珠来了。感谢感谢，哎呀，送上黄金了，
快快快，请客人去贵宾室啊！哎，好。吴良寒，哎呀，同喜同喜同喜啊！我给你送使来了。啊！来人呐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你把我儿子逼死在老爷庙里，你还卖了我儿媳妇，我跟你拼了！哎，等等等等等，放开，放开！老人家，你刚刚说什么庙？老爷庙。猜错了，老人家，你随我来。哎，不能让他走，把他给我打死！小刚，护送老人家回家，他得罪了吴烈海，我怕他遭人报复，其他人给我去破庙。好，不吵了。翠翠，等我一会儿。老人家，你家在哪？在里边。走。回家再看。给我看看。谁能想到纸条上的老爷是老爷庙？啊，袁春风是本地人，他肯定知道。这上面写的什么？啊，没什么，就是袁春风告诉张驴子该怎么害我。我看看。哎。有件事我要和陈天官商量一下，我先走了。你为什么不给方董看？你俩是不是因为张驴子闹别扭了？你偷听我们说话。你现在要去哪儿？这不很明显吗？你怎么又去找他呀？他不是跟你一刀两断了吗？那是他要和我断，又不是我要和他断，这是两码事。你从来都不主动找我。我生气了，你也不哄。因为我不爱你。你这样讲，很伤人的。那你就离我远一点。想让我离你远点，没门！品妹妹。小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啊！哎呦，人家也不是故意的嘛！哎，哎呀，这是有多大仇啊！我喜欢。这是有多喜欢呀？你开门，我们好好聊一聊。是这样，我爹的事情已经在查了，肯定给你个交代。你不要生气了，好不好？我爹是我爹，我是我。开门让我进去嘛！滚！方栋和姚子金的事情有进展了，他是你哥的朋友吧？方栋怎么了？这个是姚子金的日记，我在破庙里发现的，我怕方栋看了会伤心，我都没敢给他看。这里面写了什么？悲惨世界呀，这里面写的是姚子金被人贩子抓走以后的事情，写得非常详细，所以具体是什么我都说不出口。一个女人能惨到什么程度，你想想也就知道了吧。哎呀，她
他几次想要自杀都没能成功，被人抓回去又是一顿毒打和虐待。以前我和子衿一起算命的时候，就有人说过他命途多舛，是路边兔，要被千万人践踏的。你怎么也跟头倔驴一样呢？我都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那都是假的，傻瓜。你打吧打吧打吧，你打死我吧，让我死在你身边。我现在没有办法判断这本册子是真是假，也不知道袁春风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，更不知道方栋看到以后会有什么样的反应。我能商量的就只有你了。这样，你先别跟他说，我去探探他的口风。在这件事情上，作为好兄弟，我也一直没能帮上方栋什么，也挺愧疚的。哎，姚子衿有哥哥，他家住哪儿啊？大嫂，请问是姚子成家吗？大白天的喊魂呢。你是谁啊？凶什么凶？慧芝，让他进来吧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。子成，别想太多，好好养着，按时吃药，有什么事情马上通知我。怎么回事啊？我看像疟疾。开了几副草药，没有一点作用。没用。我知道怎么救他，但是不知道来不来得及。怎么救？国外有一种药叫奎宁，但是我估计只有省城才有。太好了，有药估计还能救。行，那我就发个电报去省城，让他们弄点奎宁回来，希望还能救他。不过无缘无故你来子成家干嘛？啊，你老婆失踪的事情我想帮忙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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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今天我要给你们二位啊展示一个新东西，来，闪开！噔噔噔！怎么样？新装的，热乎着呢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叫电话。哎，我今天心情好，我给你们展示一下该怎么用。哎，行，你慢点儿，轻点儿，祖宗。喂，接一下省城协和医院。哎，好嘞。哎，这接上了。嗨，老陈。哎，是我。哎，你好。哎，啊，好久不见。有什么？哎，对了，帮我弄点奎宁，一定要快。啊，行，可以，我派人去取。谢谢。啊，好。行了，哎呦，这个新电话我还没用过呢。不好意思，情况紧急，要不县长，您再想想，您好好打一个。来，这东西，我想打一个。真的能说话？对，我想想，我再给你表演一个。我想好了。你轻点，祖宗。喂，接一下胡汉生公馆。哎，能。汉生。喂。我来接。喂，听见了吗？喂，汉生兄弟，有没有？是我呀，我是陈天官呀。怎么样，你好吗？我很好，我非常好。那个，你保重身体啊。那个，汉生兄弟，最近有没有那个挣钱的买卖，拉着兄弟一起搞一把？没有啊。没有也没关系啊，我马上给你下次吧。哎呀，你也知道，汉生兄弟，我们俩呀，这个相别以来，我就是一直此恨绵绵无绝期呀。哎呀，人家挂了。这什么挂了？
我跟我的汉生兄弟亲如骨肉，我们俩有说不完的话。你就，哎呀，啊，我走，我走，你给我回来。啊，明天晚上省城里的名角蓝玉春要来我们县，你们俩一起过去看吧。啊，嗯，哎，去去去去。哎呦，差点给弄坏了，要是磕着得多疼啊！仔细看看。这个电灯是真亮啊，那个照的那个皮肤，哎，过去都是挂灯笼唱戏，那天仙妹唱的都阴森森的。一装现在装的电灯，尸体看起来柔和了不少，的确没之前那么阴沉。哎，现在科技就是这么发达，有了飞机呢，大家可以在天上飞，可以跟几千里之外的人说话，万吨的游轮在海洋里驰骋，人们开着汽车，一天可以赶几千里的路啊。这人不都成神仙了吗？以后的人呢，就是神仙，神话故事里的事情都可以完成，最怕的就是脑袋还停留在过去。哎，你完没完呀？啊，差不多得了。哎，老夫子，你那外号可以借给他用一用啊，是不是老宣传你那一套？哎呦，好，哎，这小蛋不错啊。这小蛋可不得了，他可是省城的头牌啊！我们可是花了大价钱请人来的。哦，当然了，是雨民疼了，雨民疼了啊！嗯，哎，好，大老板。你那嫂子心可真大，男人都病成那样了，还出来看戏。看那边。女人，哎呀，蓝老板，你这一开嗓子，天管我全身都酥了。哎，你说同样是唱戏的啊，有几个能像蓝老板一样，人戏不分呢？哎，对，人戏不分呢。孔先生，嗯，早就听闻你的大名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来，我敬你一杯。你是怎么看出来我名不虚传的？孔先生相貌一流，举止潇洒，谈吐脱俗，而且酒量也不一般。来来来，酒到，来，酒到杯干。蓝老板好眼力，要知道我并非浪得虚名。哎，去去去去去。你什么浪得虚名？他就是一浪子，知道吗？陈县长，着什么急呀？时间还多着呢。这位就是郑桥郑先生。哎，对对对，正是在下。听说你以前也学过唱戏，不如您给说道说道，我今儿唱的怎么样？哎呦，这蓝老板无论是从身段，那还是唱功，那是一流的呀。我这一个外行，就别在这胡说八道的吧。怕不是您不敢说，是瞧不起我蓝某人，不屑于说吧？不是，蓝老板，这个我可不敢啊。哼，陈大人啊，这郑先生唯唯诺诺，张头鼠目，怎么你身边都是这种人呢？这，雪莉，是谁把这种张头鼠目之类放到县里的？啊，我什么身份？哎，对对，那我家里正好有点事，我就先走了啊。哎，来，蓝老板，哎，不气啊。蓝老板，成何体统？正常，把门给我关上。哎，走走走。人心不古啊，蓝老板，不如晚上你到我那儿，你给我唱个曲儿，我跟你添茶倒水如何呀？我觉得不太好吧。很好，陈大人，我看蓝老板弱不禁风的，我怕晚上不安全。安全呢？要不你请我去唱，我唱的也不错。
一边待着去，别添乱。这杯酒我喝的差不多了，先告辞了。来来来来，老板，来来来来，大人，该吃菜了吧？菜都凉了。哎，没事儿，都是凉菜。雪莉，我看你有点醉了，要不然你先回去吧。啊，哦，我没事，我可以再陪你们喝两杯。哎，你就不用陪了。怎么，蓝老板也觉得我该走了吗？其实我觉得孔先生在这儿也挺好。他不好，你不好了。我好。你哪儿好啊？哪儿都好。我不信你好。不信我也好。你就是强，我行。神话像话都是嘴里的狡猾，吃着瓜装什么潇洒。如果我登场你发遍场吧，狐假虎威本是一天比天大。虚假。